截至9月2号，新疆已连续18天无本土新增确诊新冠肺炎病例和无症状感染者。新疆各方统筹推进常态化疫情防控，各族民众生产生活逐步恢复正常。连日来，乌鲁木齐市对全市公共场所及公共交通系统开展消杀工作。目前，全市部分商超恢复营业，全市公交线路有序恢复，出租车运力逐步增加。9月3号，在乌鲁木齐市中山路天山百货大型商超外，工作人员检测体温后，有序引导消费者进入商场。过完安检后，还需进行二次体温测试。记者了解到，2号开门营业当天，该商场人流量已达日常 70% 左右。据天山百货副总经理杨倩介绍，恢复营业之前和营业期间，工作人员对商场启动全方位消毒杀菌工作，每天按照消毒流程完成各个区域消毒，保证顾客间隔距离。销售情况肯定也会受一些影响，我们因为属于营业性单位嘛，都有这个销售任务的啊，然后这样的话肯定就是销售任务没有办法完成100%，但是就这次复工来看，目前百货类的销售也是恢复到了60%到70%的水平。他介绍，在疫情封闭期间，商场推出了线上销售程序，但因受快递影响，复工之后逐一将线上订单投寄给消费者。封闭48天后，各方力量为乌鲁木齐恢复正常生产生活而进行着努力。在国际某化妆品牌专柜做美容顾问的谢志宏告诉记者，上班后非常兴奋，期待上班的时间已经很久了。毕业期间也做了线上售卖，销售情况不容乐观。对于经济来讲的话，就是会有一定的影响，因为毕竟我们现在拖家带口嘛。然后还有房贷要养，所以就是压力还是蛮大的。因为我们是属于外企嘛，所以品牌公司的话非常好，给我们给了有疫情补助，然后会有底薪，但是是没有其他的一些额外的一些，因为我们没有业绩产出，所以就没有其他奖金，所以这一部分的话我们就只能拿个基本工资。记者从乌鲁木齐市天山区商务局了解到，天山区共有19家大型商超，目前各店均在进行开店前的清洁、消杀及线上配送工作，有序地恢复营业。据新疆卫健委官网显示，截至9月2号24时，新疆现有新冠肺炎确诊病例20例，无症状感染者7例，均在乌鲁木齐市，尚有381人正在接受医学观察。Thank you.